有超过上百、上200的专案呢，包含 PHP Pro 过程中常会遇到的一些头痛的问题。那我们接下来就请 C9S 为我们介绍他自己设计的工具，叫做 SS Toolkit， 来更有效率的管理这些前端的档案。请大家掌声鼓励。Hey， 好，大家好。我叫林佑安。那我的 ID 是 C9S 这样。那，等下怎么不用下去 ？OK。那我现在最主要，最近一年最主要都在写 PHP 跟 Go， 然后当然也有很多 front end 的那个application， 譬如说像用 Angular 或是 CoffeeScript 来写一些东西。那主要还是写后端是写 PHP 跟 Go。那如果大家有效能上的就是需求，可以强烈建议大家用 Go， 因为效能。Go 的效能是非常的优秀。Okay. 好，那 GitHub 的话，我的 ID 跟 Twitter 都是 C9S。那今天要讲的是，就是你平常在管理这些 JavaScript 或是 CSS file 的时候呢，你有要怎么去组织架构，让你这些档案能够更符合你的 PHP 的 application 或是你自己的 framework。那我们设计的元件几乎都是，就是说不 depends on framework， 也就是说我们不 ship out 那个 full stack 的 framework， 我们只focus 在设计各种的 components， 所以你可以把这些 components 用在你的单一的 page 或者是你的 framework 自己自用都 OK。那你们大概一般都是怎么样用什么样的方式来管你的就是这些 asset file 呢？应该有人有听过，就是Aesthetic 嘛，它是一个比较新版的，它是符合 PSR 的一个，也是一个类似Rails Pipeline 的一个工具。那应该也有很多人用那个 RequireJS 或是有其他的 AMD 的 solutions 来解决这些就是你的 front end JavaScript 的那个 dependency 的问题。那当然也有人就是直接就是 inline HTML 去 include 这些档案。那刚刚那个刚刚前一个 talk 有讲到说，如果你直接去 inline 这些档案，你 include 的那个 statement 太多的话，你的 request 量也会非常多。所以我们要想一个办法，能够让你的 application 可以同时让你在开发模式的时候可以很顺畅进行，在 production mode 的时候你也可以无痛转换，只要改一个就是你的模式就可以让它自动去压缩所有的 asset files。Okay， 那一般用 RequireJS 的话，我们可能就是像这样来写说，这个 initialize 的这一段 code， 我可能要 depends on 哪些 module 或者是哪些 application。那如果你是写一个简单的 application 的话，是很 OK。但是如果你的 backend 是你会随时抽换你的 components 的时候，其实是还蛮不适合的。因为像你有时候 plugin 里面你会有写 asset file， 你的 bundle， 你有在写 symphony 的话会用 bundles 之类的，这些就不太适合用 requireJS。 因为如果你去 mount 一个 bundle 进来的时候，你就必须你再去改你的initialize 的那个 loader 的 requireJS loader 的部分。Okay。 好，那我们也不想要，就是我们每次 mount 一个 bundle 进来，或是 mount 一个 plugin 进来的时候，我们就要去改我们的那个 requireJS loader， 去把这些 SS 我们要用的 SS 加进来嘛。那另外就是呢，假设我们现在这个 application， 举例来说，我现在有一个 application， 然后它是随便一个 whatever 你自己的 framework 都 OK， 那你可能会有一个 full bundle， 或是你可能是有一个 product bundle， 然后 whatever bundle require 不同的 SS。譬如说像 full bundle 就 require full 或是 full to 这些不同的 assets。 OK， 那它实际上的话呢，你可能会想说，哎，理想的 requireJS 的话，我可能会类似像这样写。那当然 requireJS 里面会有 module， 你可以用那种方式写 OK， 但是基本上你要这样写的话，你就必须要符合这个路径，你要必须处理很多路径上的问题，然后再来就是你在修改你的mount 新的 bundle 进来的时候，你就再去修改这些东西。而且实际上的你的 backend 的 directory 的 structure 呢，它实际上是放这样子的。因为我们一个 bundle 里面不单纯是放
前端的档案，我们同时也会放 PHP 的档案，但我们不希望把所有的 PHP 的档案也都 export 到那个你的public 的目录底下，这样就会有安全性的问题嘛，所以会有一些缺点，也就是说当你的 assets 增加到二十几个以上的时候，你会发现非常难的去整理它，或者是你要去像刚刚讲的，如果你只是两个 CSS file， 你可以直接的用 cat 去把这个 CSS content 接在一起，然后去做这个 minification。好，但如果你有二十几个的时候，你要怎么做呢？会相当麻烦。那我们现在有另外一个 application， 它也是用 require.js。那 require.js 的话，就是你在做 compile 这些 plugin 啊，或者是你要去接这个 CSS 做 import。的动作的时候，其实要做蛮多设定的，你要去一直 try。那我们不希望就是说，我们在一个非常弹性的架构里面，说我们要还要去弄这些东西，改一大堆的这个压缩工具的设定。OK， 所以我们需要有一个东西是很适合 PHP frameworks 的。好，那我们不想要去 expose 整个目录，就是整个 bundle 的目录到你的 public 的 directory， 我们只想要 expose 我们这个 assets 的 directory 到你的 public 的目录底下。那可以有透过两种做法，一种就是 simple link， 就是你开发使用的时候方便，那另外你可以做 auto copy 的方式来达到。那我们也希望能够我们 mount 新的 PHP 的 bundle， 就是你的 application 的 bundle， 比如说这个可能管订单的，可能管产品的，你想要把它架构进来的时候，它能够自动把这些 assets require 进来，这样你就不用再去改一大堆 config 或是你的 require.js 的设定。Okay. 那我们也希望能够提供一个命令列的工具，能够直接我们就直接在 offline 的时候 precompile 这些 asset file， 然后上线的时候只有用这些压缩过的档案，然后加进这个效能的部分。那我们希望能够做出一个assets 的 components， 不要花掉太多的 performance。Okay. 然后当然就是希望说能够在开发模式跟上线模式 production mode 的时候非常简易的切换，只要透过修改一个 constant， 就可以立刻说我只要做那个 modification， 全部都自动帮我压缩起来哈。对、okay. ，好，那我们也当然希望就是说，如果我们有一些 CoffeeScript 或是 LiveScript 或是SSS SAS 啊，或是 SCSS 或 Less 一大堆的这些StyleSheet 或是 Script Filter， 我们可以自动去帮他做 Filter 的动作。那也希望就是说，譬如说我某些 Asset 想要用哪些某些 Asset 想要用某种 Compressor， 譬如说我想要用 UglyFi.js。或是有些我不想要去做 compressor， 有些我可能是要用CSS modification， 但是有些东西我不想要把它压起来的话，你就可以个别在 assets 里面去设定。OK， 那这边的话就是我们要讲说，我们希望能够在我们的每个 PHP 的元件里面呢，都能够定义说我这个元件需要哪些 assets。所以我们可以想理想的状况是说，我这样定义说，我这边有一个 assets 的 function， 然后我跟他要的时候呢，就可以回传说，哎，我这个 assets 需要哪些东西。Okay. 所以可能会有两个 bundle， 它各自 include 不同的 assets。那我们可能就是在你的 framework 的某地方呢，就去跑一次，就去收集这些你的 components 里面会用到哪些的 assets， 然后再去丢给这个Assets Toolkit 这个工具，它会自动帮你把这些 Assets 整理，把它压缩起来，丢给你的前端。Okay. 那这就是这个 Assets Toolkit 的网址是在上面这边，或者是直接到我的 GitHub 上面找都可以看到。这样，好，那要安装的话，你可以直接透过 Composer 就可以安装了。现在这个 package 是 PSR0 的 compatible， 就是你可以直接用这个 namespace 的方式去载入这些Class， okay. 那要怎么去初始化你的这个 Asset Key 呢？你安装 Asset Toolkit 之后，它会有一个 Command Line 的工具叫做 Asset Kit， 然后你先初始化你的设定档。那这个设定档会包含说你这个就是你公开的 Public 的 Assets 的路径是在哪里？相对于你现在这个 Application 的路径，
然后在前端的时候，它要用透过什么样的 prefix， 就是所谓的 base URL， 有点像 requestJS 的 base URL 去 load 这些 assets 回来。那这些设定完之后，它会去建立一个点 assetkey.php 的档案。为什么是点 .php 呢？为什么不是 JSON？ 因为我们使用 PHP 去 cache 这些 config 的原因，是因为你一来直接 APC 可以 cache 起来，而且二来不用再做 parsing 的动作。那如果你用 JSON 的话，它每次需要去 decode， 然后用 JSON decode 的话，这些 decoding 非常耗费 CPU 的那个 timing。那为了要编译这个 assetkey.php 的话，我们有一个 component 也叫做 config compiler， 所以你可以把你的 YAML config 直接 compile 成 .php 档，直接 require 起来，然后它可以自动帮你去 check 说你这个 YAML 档是不是有修改过，修改过就帮你 recompile 一次，就可以让你同时享受到就是 YAML 的简易的设定档方式，但同时也可以让你games 的 performance。那设定档已经设定完之后呢，就是我们在可能我在某一个 core bundle 里面有一个 asset 叫做 jQuery， for example， 那我就是定一个 manifest 点 YAML 这个档案，然后告诉他说我有哪些 collection， 譬如说我 JavaScript 有包含哪些部分 ，CSS 部分有哪些部分。那更进一步的话，我们可以设定比较复杂一点的 collections， 譬如说我的CoffeeScript 有哪些，然后我 CSS 有哪些，然后它要套用的 filter 是哪些。那同样你也可以去指定说你的 compressor 要哪些，比如说你想要用 Google Closure 或是 Uglify JS 等等之类，或是你也想要自己做你的 compressor。 那刚刚那个 talk 也有提到说，像那个你的图片档也有这种做法，就是说你在定义一个 compressor， 然后它是针对图片档的，你就直接譬如说像 PNG 的 optimizer 直接tag 一个 PNG 进来，然后压缩之后变小的 PNG， 然后再放回去 output 出来这样子。那定义完这些你的 asset 之后呢，就是告诉他说我要把这些我的 asset 注册进去，所以你注册进去的这些 asset 你可以透过一个你的这个 asset 的 ID 去找到这个 asset， 你不需要去再去管理这个路径的问题。也就是说，假设说我现在 jQuery 是放在这里，那我要 load 它，我只要去load 说这个我要 load 这个 jQuery， 或是我要 load jQuery UI， 就是每个 asset 它有自己的 ID， 那每个 ID 就是它的这个best name， director name， 就是像 bootstrap， 所以你 bootstrap 也可以放很多个版本，然后你只要告诉他说我要用哪个版本的 bootstrap， 或是我要用哪个版本的 jQuery， 那你 include jQuery 的话就是去 include 这个 jQuery 的 assets， OK。那也就是说，你的 assets 可以放在任何的地方，你可以放在别的git repository， 然后你把它 clone 下来之后，告诉他说我的 path 在哪里，你就不用再去管说我前端要怎么去放。举例来说，你如果是放在某个 repository， 然后你 clone 下来之后，你每次的开发，你就要再自己 copy 一次这个档案到你真正的 application 的 root 底下，告诉他说哦，我这个档案更新，那你是不是每改一次就要再去 update 一次？所以透过这个方式的话，就是你就不需要再去管理这些说哦，哪些档案修改过了。OK， 这就是刚刚我们讲的，就是点 asset kit 的这个 catch file， 所以这边会告诉他说，我这边有一个assets， 他要去哪边去 look up 这个 assets， 比如说 backbone js， 它的路径是放哪边，然后 source directory 是放哪边。那当然，下面还有很多项目，譬如说像它这底下的档案的清单或什么之类的，就不用重新再去透过 fileio 重新parsing 一次。我们有另外写了一个 utility 叫做 file utility， 它是一个 PHP components， 同时就是 pure PHP， 然后也有 extension。那你透过同一个 API 呢，就可以达到同样的功能。那如果你有装 extension 的话，你的 performance 就是更强这样子。那我们利用这个 file utility 去处理所有这些 assets 的file IO 的动作，所以效能会比较好，在压缩的时候会比较快。那你这些 assets 都定义完之后，你要把告诉他说，哎，我要把这些 assets 装到我的你的譬如说你的 Apache 的 document root， 或是你自己的 server 的那个 public 的目录底下，你就执行说我要 asset kit install， 那就装起来。
那假设如果你是在开发模式的话，你就给他一个dash dash link option， 他就会用 symbol link 的方式帮你 link 到 public 的目录底下。那也就是说，你在该目录修改的时候呢，就是随时可以看到这些，你在重新整理的过程中就可以看到这些修改，非常非常方便。那要怎么去初始化这些 Asset Toolkit 的 config 在你的 application 呢？在你的 application 的初始化的地方，你就放一个这样的一段 code， 告诉他说你的 application rules 是在哪边，然后他要去哪边读这个 config 档。那你再告诉他说你的application rules 是在哪里，哪个位置？举例来说，我们刚刚是在这里。这里执行嘛，但你在执行这个指令的这个路径就是你的 application root， 就是包含这个 asset config 的地方。Okay. 那同时如果你需要 cache 的话呢，就是指定给它一个cache 的 option。那这个 cache option 就是专门用来 cache 说我 compile 完的那些 manifest， 我们就不要再去重新 file 又一次爬一次说我哪些档案要 include 进来。我就是譬如说我现在要 include 一个 jQuery 的 assets， 那他第一次会去扫这个 assets 那个 manifest 里面所有的档案清单，那既然扫过了，我们就不要再重扫一次嘛，那所以我们就把它变成 cache， 所以我下次要抓这些档案清单的时候，我就直接去 APC 这个 cache 里面去找，觉得速度就很快。那再来就是 environment 这个 option， 你是告诉他说你是要用production mode 去执行它，还是你要用开发模式去执行它。那你 config 完了之后呢，你就是需要一个 asset loader， 告诉他说我要去 load 哪些 asset 的时候，这个 asset loader 会帮你处理，就他会去这个 config file 里面去 look up 这个 assets， 然后帮你载回来。那载回来之后呢，再透过 asset compiler， 它可以帮你编译 develop mode 或是 production mode 的时候需要处理的这些 filter 或是 compressor 所有的事情。那这些都 initialize 完之后呢，就是告诉他说，我这个 page 可能要 load 哪些assets， 那可能是 jQuery 或是 jQuery UI， 那就把它 load 进来之后，它会回传这些 assets object， 那再丢给这个 asset render 呢，它就可以把这些路径的东西全部就是 render 成 HTML， 然后在你的 front end。那这边会有一个 page ID， 这个 page ID 指的意思就是说，我现在要把这些 assets，然后你要可能在 production mode 的时候，你是要把它编成一个一组档案，所以你要告诉他说我是要编在哪一组的，所以在你在不同的 page 的时候，你可以定义不同的 page ID， 或应该说 target， 就是说譬如说你在首页的时候需要 jQuery， 但是你在产品页的时候你可能是 jQuery 或 jQuery UI 或是其他的 assets， 所以你在透过这个 page ID， 你就可以直接去把这些 assets 全部 load 进来。那一方面透过这个 page ID 的话，你可以在 command line 直接去做 pre-compile 的动作，就是把它 compile 成这个 page ID。等一下会示范一下，就是它怎么去运作这样。Okay. 好，那这边的话会有一些就是更进阶的用法，比如说我想要指定说预设的JavaScript 的 compressor 是什么，是 uglify.js， 然后 CSS compressor 是 CSS min 这样。那这些都做完之后呢，其实就大概六行的 initialization， 在你的开发模式的时候呢，就是这边还没有忘贴到，就是它会直接去 output 就是你各个的 assets style 或是 JavaScript。那如果你是 SSS 就是 SAS 的话呢，它会透过process pipe 的方式去直接runtime 帮你 compile 完之后 pipe 出来。那 production mode 的话就会比较不一样，它就直接帮你 compile， 就是编译完之后就帮你放到它会帮你做一个 content 的那个 checksum。一来就是如果你有用 CDN 的话，它就可以直接是一个就是可以帮你做 cache invalidation， 那你就不需要再去说我要 force update 所有的那个 CDN 的 content。
那每次 compile 如果你有修改的话，这些 checksum 就会不一样。那这个地方 demo 的意思就是我们刚刚指定的 page ID， 也是说就是说 target 的意思。它实际上会编译成一个 SS， 那你要用的时候就直接 include 这些档案就可以。那举例来说，像你如果已经从页面载入进来之后呢，你在这边看就可以看到说，哦，我哪些 target 它有哪些 assets 会用到。那你再透过 compile 的话，你就是告诉他说我要编译哪个 target， 然后他就会自动去找说这个 target 用到哪些 assets， 然后就帮你去重新编译这些 targets 的部分。那同时呢，你也可以用 tweak 的 tag， 就是你在你有用 tweak template 的吗？应该还蛮多人用吧，就是 Symfony 他们开发的，有用的举手一下吧。哦，好像没有人用。OK，Anyway， 就是你在这个 tweak 的 template 里面，可以直接告诉他说，我这个 page 就是这个 template 里面，我要去 include 哪些 assets， 譬如说我要用 jQuery UI， 然后它要被 compile 成某个 target ID。就可以这样指定。对。那我们现在已经实作完的，像 filter 部分有像 CoffeeScript filter， 然后像 CSS import filter， 或是 CSS rewrite filter， 跟 SAS 跟 SCSS filter。那为什么会有这个 CSS import filter？ 主要是在做假设你在 CSS 里面会做到很多 import 的话动作，对不对？它实际上在 browser 端，它也是另外做一个 request 出去，所以当你 import 越多的话，它就是 request 量就越多。所以我们在这边有做一个 CSS import filter， 也就是当你读到这个 CSS 档的时候，它自动帮你去相对的路径去把这些 CSS 直接 inline 进来。所以它会假设你 import 五六个 CSS， 它可以直接帮你 inline 成单一个 CSS 档。那你全部都压进来之后，他们由于你 import 进来的 CSS， 它是在不同路径，所以你在不同路径里面 include 的这些background image path 都必须要 rewrite。所以我们这边又另外写了一个 CSS rewrite filter， 也就是说你 import 完之后呢，我们再把这些使用到的 image 的路径全部再 rewrite 一次，变成说符合这个 asset toolkit 的那个路径的原则去把它载入进来。Okay. 那 compressor 的话，我们目前支援。就像YUI 的 CSS compressor， 或是YUI 的 JavaScript compressor， 或是有内建的 Pure PHP 的 CSS min compressor， 跟 JavaScript 的 compressor， 跟 Uglify 的 compressor 这样。OK， 好，那接下来可以就是 demo 这个 precompile 的部分。举例来说，这边有听到吗？OK。举例来说，这边就是我们这个 asset toolkit 的那个 config file。那这边你可以看到，说我这个 asset 里面会有这些档案。那如果我们想要看复杂一点的话，就是我可能会有这么多的assets。它实际上就是一个 hash。所以当我 look up 的时候就会非常快，就直接说，我知道在哪边哪一个路径可以去找到这个 PHP file。因为如果大家在写 PHP， 应该都知道 PHP 所有东西都是 runtime， 就是动态的。所以你要去取得这些 performance 的话，就尽量去减少这些动态的操作，让你的 request 可以很快的去解决这些操作。那如果做 precompile 的话也是相当简单，就是我只要去说告诉他说在这边告诉他我 target 有哪些要编译成什么，这样会列出我这些目前使用的 target。 那我要做 compile 的话，我就是告诉他说我要去 compile 这个 demo target。 这样看得到吗？这样，所以就开始做编译的动作。编译完的时候呢，它就会去显示说你现在目前的这个 style sheet，
checksum 是什么，它的用在 base URL 出来的生成的 URL 是什么，然后你的那个 local file 的路径是在哪里。那如果你希望就是直接去产生在一个静态档案里面的话，你就直接告诉他说我要有 HTML output， 那这边就会直接告诉你说哦，我这个地方就直接复制到的那个 page 里面，那我就可以直接用这个 page。 也就是说你透过这个 toolkit 的话，你可以在 runtime， 如果你在 offline 就是直接 precompile 完之后告诉他说我这些档案就是用这些，那你就把你 dynamic 的部分换掉，那你这样就可以减少更多的 PHP 操作，达到更好的效能。 OK， 那举例来说，像我们自己的 application 的话是像这样用的，我们把它整合到我们自己的 framework 里面之后呢，我可以透过 initialize 的动作把所有的 assets 全部都 register 进来， register 进来之后呢，我们就去做 link 的动作，它就把这些 assets link 进来，那随时你就可以在你的前端去做开发，就会非常方便。那这边有一个 demo， 就是从 GitHub 上面 clone 下来的话，你就会看到这个 demo 档。它实际上也就是简单的一个 PHP 档案，所以像在这个页面，我们就去 load jQuery jQuery UI underscore 之类的，那我们就丢给它，那就在这边 render assets， 它就会变成就是说告诉它说我要 include 哪些 script 或是 CSS style， 还是这样 OK 结束了。有问题吗？有问题的话，可以直接用桌上麦克风提问就可以了。不好意思，就是想要请教说，假如说想要使用你这个 Asset Toolkit， 然后整合到一些已经在使用的框架，比方说 Coordinator 或者 Laravel 之类的框架的话，在整合上有没有一些提示的步骤，可以跟我们说明一下？谢谢。提示的部分的话。我觉得就是你 plan PHP 很容易整合进来，所以你就照它的步骤看，就是比如说像这样子。我相信在 Laravel 或是在那个 CI 的部分，它应该会有一段就是让你 initialize 的部分嘛。那 initialize 的部分其实就是这一段，就是说，从这里到这里，就是这几行。那如果你是要 runtime， 就是可能不同的 controller 里面会用到不同的 assets 的话呢，就是把 loader 丢给他 ，loader 丢给那个 controller， 然后那个 controller 就去告诉他说我要在这个 controller 里面去 require 哪些 assets。那在你的那个 template 的部分 ，rendering 的部分呢，就告诉他说我要做 initialize 这一段，然后去把这个已经加过那个 loader 的 assets 加过 assets loader 丢给他，然后再你的 template 里面去做 rendering， 大概是这样子，所以其实在整合方面是还蛮容易的。那举例来说，像我们在 command line 的 tool 的话，我们会有就是我们刚刚不是在跑这段吗？这个，它其实就是我把那个 loader 丢给那个 command line， 然后那个 command line 的那个 class 它就去 scan 所有的 bundle 里面有哪些 assets。那 scan 完之后，它就自动把它存在这个 assets config 里面去了，所以我们在跑的时候呢，就不需要再去做 initialize。举例来说的话，我们的 command line 的部分整合是这样做的。OK， 像这里，可能不够大。OK， 这边的话，我们做的东西就是比较
你可以看到这边是bundle 会进来嘛，对不对 ？bundle object 就进来 ，bundle object 进来之后，我们就去拿到这个 bundle 底下的 SS 的目录，然后呢，告诉他说，如果有存在的目录的话，我们就把这个 SS 注册到这个 SS 的 config 里面去，这样就可以注册完了。注册完之后呢，就是这个 manifest 它可以同时支援，像是你有 external resource， 譬如说你想要固定从某个 URL 去抓那个 jQuery 下来的话，你可以定你的 resource。譬如说像 core bundle 的，这边没有写。这里，比如说你想要从某个 Git 上面抓下来，那如果你是要 download 一个档案的话，就告诉他说 URL 是什么 ，pass to 你的 jQuery 或是 any whatever JavaScript file， 然后他就帮你 download 下来。所以这是可以这样去整合这些工具这样子。请问各位还有问其他问题吗？好，那我们谢谢悠安为我们带来精彩的分享。那接下来是下午茶时间，我们的午茶呢，在我们会议厅的左右方都有。那为了避免跟